65岁的张大叔一向自认生活健康，作息规律，每天还慢跑健走。他很少抽烟喝酒，更没有三高的毛病。然而最近他却常感到手脚冰凉发麻，走没几步路就疲惫气喘。到医院一检查，医生告诉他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，他的血管变硬了，出现了明显的动脉硬化迹象。张大叔百思不解，自己明明很注意养生，为什么血管还会硬化呢？经过详细问诊，医生终于找出原因，指出问题主要出在他的早餐上。早餐？难道每天早上吃的东西竟是让血管变硬的元凶吗？这番话让张大叔大吃一惊，也引起我们每一个人的警惕。事实上，不只是张大叔的个案，日本最近一项医学研究也发现，血管硬化的原因或许真的和早餐密切相关。这项研究调查了上万名中年人的饮食习惯，结果显示，经常不吃早餐的人更容易罹患高血压和动脉硬化等心血管疾病。换句话说，早晨空着肚子开始一天，长期下来可能对血管造成很大伤害。不仅如此，另一项刊登在美国心脏病学会杂志的长期研究，追踪数千名40岁以上成年人近20年，结果同样发现，习惯不吃早餐的人，心血管相关的死亡风险比天天吃早餐的人高出将近1倍，全因死亡率也明显上升。这些研究数据让专家们发出警讯，每天吃好早餐是维护心血管健康、预防血管硬化的一个简单可行的方法。为什么早餐会有这么大的影响？陕西一家医院的心血管医生指出，相较于吃高营养早餐的人，那些每天只随便吃一点，甚至干脆不吃早餐的人，出现动脉硬化的比率明显更高。而习惯不吃早餐的人，动脉硬化发病率最高。也就是说，不吃早餐本身就是动脉粥样硬化的一个独立危险因素。我们传统都说一日之计在于晨，看来这句话在养护血管方面也有科学道理。或许有人会问，血管为什么会硬化？血管硬化医学上称为动脉粥样硬化，就好比我们身体里的血管生了锈变脆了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我们的动脉血管壁可能因为脂肪、胆固醇等物质的沉积而逐渐变厚、变硬，失去原本的弹性。正常柔软有弹性的血管应该像橡皮管一样随血流扩张收缩，但硬化的血管就像老旧的水管，又堵又僵，不再灵活。造成血管硬化的原因很多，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血脂等慢性疾病是主要诱因，而这些往往又和长年累月的不良生活习惯有关。摄取过多饱和脂肪和胆固醇，长期高盐高糖饮食，抽烟，缺乏运动，肥胖，压力过大等，都会损伤血管内壁健康，加速动脉粥样硬化的形成。一旦血管内壁堆积了胆固醇斑块并变硬，血液通路就变窄，心脏必须更费力地把血液送出去，血压因此升高。时间一长，硬化的血管容易阻塞，还可能在情绪激动或血压骤升时破裂，引发心肌梗塞或中风等致命危机。中年以后血管老化速度加快，如果不好好保养，就像生锈的水管，随时可能出问题。因此40岁以上的人特别要注意，养成健康生活方式，控制三高，保护血管弹性，才能避免年纪增长带来的心脑血管隐忧。而每天早晨的第一顿饭看似平凡，却是影响血管健康的一大关键环节。人的身体经过一夜睡眠，早晨起床时正处在空腹饥饿的状态，这时候若不吃早餐，血液会因缺乏能量补给而变得比较粘稠，流动变慢。营养师解释，血液粘稠度提高，容易促进血栓形成，并增加心血管负担。同时，长时间空腹还可能导致低血糖，让人觉得头晕乏力不说，更可能诱发心律不整等问题。研究发现，不吃早餐的人体内发炎指标也会升高，如高敏感 C 反应蛋白明显上升，说明身体处于慢性发炎状态。这种隐形炎症正是导致血管损伤和硬化的重要因素。另一方面，不吃早餐还可能让你午餐、晚餐吃进更多高热量食物。人体饥饿太久，大脑会发出强烈的进食信号，使人特别渴望高油高糖的食物来迅速补充热量。结果往往就是中午和晚上的总热量超标，导致血脂、血糖水平整体偏高。如此恶性循环更进一步加重血管的负担。
难怪长期不吃早餐的人更容易有动脉硬化的问题。当然，天天随便对付早餐，营养摄取不足也是个隐患。有研究比较了早餐吃很多和吃很少的人，结果发现早餐热量太低的人，动脉健康状况明显不如早餐吃得充足均衡的人。可见早上随便啃1-2口，长期下来也可能伤害血管。不吃早餐扣分，吃错早餐同样会扣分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到底该怎么吃早餐才对呢？首先要搞清楚什么样的早餐属于错误的选择。医生提醒我们，有3种常见的早餐，长期食用会危害血管健康，建议大家赶紧从餐桌上撤下，千万别再当早餐主食了。我们一一来看看，你是否也经常在吃这些早餐雷区呢？第一种，高糖甜食型早餐。清晨嘴馋，来个甜甜圈配拿铁，或者吃杯蛋糕、菠萝面包当早餐。许多人喜欢在早上享用甜食，认为吃甜的有好心情。但早餐吃进过多糖分，对血管的伤害远超你的想象。甜甜圈、蛋糕、奶油面包、夹满果酱的吐司、甜味玉米片、含糖豆浆或奶茶，这些高糖早餐会让你的血糖在早晨猛然飙升。血糖突然升高，身体不得不分泌大量胰岛素来应对，血糖随后又快速下跌。如此剧烈波动对血管内皮细胞是一种冲击和损伤，而且高糖饮食容易导致胰岛素抵抗，长期看来提高了罹患第2型糖尿病的风险。一旦血糖代谢失衡，更会加速动脉粥样硬化的进程。除了血糖问题，高糖饮食往往伴随高热量，过剩的糖在体内会转化成脂肪囤积起来，使血脂升高。糖分还可能与体内的蛋白质结合，产生所谓的糖化中产物。简单说，就是让组织焦糖化，使血管弹性下降，变脆弱。难怪医生们一再强调，早餐千万别吃太甜。一天之计刚开始，就灌进大量甜食，看似满足了口腹，其实是在为血管健康埋单。若长辈们有早餐配甜茶点的习惯，真的要赶快节制。例如甜甜圈、蛋糕、甜面包，这些最好只偶尔解解馋，绝不能天天当做填饱肚子的主角。第2种，高盐加工型早餐。中国人传统早餐有些喜欢配点腌制咸味的小菜提味，例如一碟咸萝卜干就白粥，或来个咸鸭蛋配稀饭。西式早餐则有人爱吃香肠、培根、火腿等加工肉类，再加上起司三明治或汉堡，这些都是咸度爆表的早餐地雷。高盐食物吃多了，最直接的后果就是血压升高。钠离子摄入过量会导致体内水分滞留，血容量上升，加重心脏负担。血管长期在高压冲击下更容易受损硬化。同时，高盐饮食还会损伤血管内皮，引发炎症反应，使动脉壁更脆弱。研究显示，盐分摄取过多的人群，心脏病、中风等风险明显增加，这和血管硬化程度加剧脱不了关系。不只是盐，加工肉品本身对血管也很不友善。以培根、火腿、香肠为例，往往含有大量的饱和脂肪和防腐添加剂。饱和脂肪会提高体内坏胆固醇、低密度脂蛋白的水平，胆固醇一高，就容易附着在血管内壁，形成粥样斑块，使血管逐渐狭窄变硬。而加工肉中的防腐剂，如亚硝酸盐等，亦被认为会损害血管健康。所以，早餐爱吃培根蛋饼、火腿三明治、热狗面包、起司培根汉堡等的朋友要小心了。长期下来，这些高盐高脂的组合可能正在侵蚀你的血管。至于传统的各类腌菜、咸鱼、咸蛋等，含盐量更是惊人，也应尽量避免在早餐大量食用。医生建议，中老年人特别要控制盐分摄取，早上起来不要再拿一堆咸滋滋的下饭菜配白粥，以免无形中把血压和血管风险都吃上升了。第3种，高油油炸型早餐。酥香可口的油条、烧饼夹蛋、煎饺、水煎包、萝卜糕，许多传统早餐都离不开油煎油炸，再配上一杯浓豆浆，让人口齿留香。然而，这些高油脂的早餐正是动脉硬化的推手。油炸食品含有大量的饱和脂肪和反式脂肪。以常见的油条为例，它在高温油锅里浸泡，除了本身吸满油脂，反复油炸的过程还会产生反式脂肪酸。医学界早已证实，
反式脂肪会让坏的低密度胆固醇上升，好的高密度胆固醇下降。如此一来，胆固醇更容易沉积在血管壁上形成斑块，加速动脉硬化和阻塞，大幅提高心脏病与中风风险。即使是不含反式脂肪的饱和脂肪，摄取过多也会让血液中的三酸甘油酯和胆固醇浓度升高。早上一份炸鸡排或油酥饼下肚，血液里的脂肪含量立刻飙高，短时间内血液变得浑浊粘稠，好像灌了一堆油在血管里流动。长期每天这样，大量脂质就会一点一滴附着在血管壁，让血管变得越来越窄，越来越硬。难怪医生说，油条等油炸品其实并不适合作为早餐，特别是中老年人。上了年纪后，消化系统功能变弱，大清早吃太油，不仅难以消化，还可能增加胆结石、胰腺炎等疾病风险。何况这类高油高脂早餐往往热量惊人，一不小心就吃过量，导致发福肥胖，更会间接促进高血脂和血管硬化的发生。各位不妨检视一下，以上这高糖、高盐、高油三大类伤血管早餐，您是否经常吃呢？也许有些食物是您一时口欲难耐的心头好，但为了血管的长久健康，真的该管管嘴，尽量把这些早餐雷区从餐桌上移除了。当然，偶尔解馋享用一次问题不大，但绝对不宜天天吃、长期吃。尤其40岁以上的人，身体代谢变慢，对高糖高脂的耐受力下降，更要严格控制这类早餐，别让每天的第一餐反而成了损害血管的慢性毒药。看完以上的雷区食品，可能有人要问，不吃那些，那早上到底吃什么才既营养又护血管呢？其实原则很简单，早餐要吃得均衡，适量，少油、少糖、少盐，多纤维、优质蛋白。医生和营养师们提供了几个建议方向。首先，早餐一定要吃，且要吃够，千万不要省略早餐或吃得可有可无。一般建议早餐的热量应占全天总热量的20%到30%左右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一天需要2000大卡，那早餐至少要有400到600大卡左右，才能为一天提供足够的能量，又不会过量。早上吃太少，不吃容易导致前面提到的低血糖和血液粘稠等问题，而吃一份适量且营养丰富的早餐，能有效启动新陈代谢，降低血管代谢疾病风险。早上时间紧凑，也要尽量提前10分钟用餐，不要拖到9点、10点才吃早餐。越晚吃，相当于与午餐并做一餐，对血糖代谢不利。中医也建议，清晨7点到8点是胃经运行最旺的时段，此时吃早餐最利于消化吸收，所以即便再忙，早上该吃的一定要吃，而且尽量在起床后1小时内用餐完毕。第二，讲究早餐的均衡搭配。有营养师提出一个简单的公式，早餐应包含1份碳水化合物主食，加1份优质蛋白质，加1份蔬菜水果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早餐盘里应该既要有五谷根茎类这样的主食提供能量，也要有蛋白质来源来提供营养和增加饱足感，还需要一些蔬菜水果来补充维生素和纤维。这样的组合才能让血糖稳定上升，不会暴冲，也提供身体所需的各种营养，还能帮助控制胆固醇。很多人早上只喝一杯咖啡配面包，或只吃一颗水煮蛋加牛奶就草草了事。其实光靠1-2样食物远远不够，例如只有蛋和奶就缺乏碳水化合物，身体可能被迫分解蛋白质来当燃料，反而浪费了营养。因此一定要记得搭配一些主食和蔬果。那具体吃什么才好呢？以下提供几种健康早餐的思路。选择全谷杂粮取代精致淀粉，例如白粥、白面包，不如换成燕麦粥、糙米粥、全麦吐司、地瓜等。这些全谷类食物富含膳食纤维，释放能量较慢，可以稳定血糖，降低胆固醇，对保护血管特别有帮助。摄取优质蛋白，早餐里应有适量蛋白质，如鸡蛋、去皮鸡肉、鱼肉、豆腐、豆干等固体蛋白质，搭配一杯牛奶、无糖豆浆或优格等液态蛋白。蛋白质不仅提供营养，还能增强饱足感，避免你很快又饿了想吃零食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奶制品尽量选择低脂或脱脂的，豆浆则避免加糖，这样既能摄取钙质和蛋白，又不会摄入过多饱和脂肪。多蔬菜水果，
不要以为早餐只能吃淀粉和肉，其实加点蔬果效果更好，可以吃些生菜、小黄瓜、番茄，搭配三明治，或者来一份水果沙拉，几片苹果、奇异果，甚至一把坚果。蔬菜水果富含维生素、钾离子和抗氧化物质，有助于降低血压，减少发炎，对血管很有益处。纤维质还能帮助肠道排出多余胆固醇。烹调方式清淡，做早餐时少用煎炸，多用蒸煮。例如同样是鸡蛋，荷包蛋不如白煮蛋来的健康。想吃豆腐，可以用清烫的方式，而非油煎。早餐店常见的萝卜糕，可以要求少油煎制，或用水煮蛋代替煎蛋，只要烹调清淡一点，就能减少一大半油脂的摄入。举个例子，一份理想的血管友好早餐可以这样搭配：一碗燕麦南瓜杂粮粥，富含全谷纤维和维生素；一颗水煮蛋或几片清蒸鸡胸肉，优质蛋白，搭配烫青菜和一根香蕉。如果喜欢中式，可以来一碗加入红薯和豆子的八宝粥，配一份烫青菜拌豆干，外加半颗苹果。偏好西式的话，也可以全麦吐司夹生菜、番茄和水煮蛋，再搭配一杯无糖豆浆或低脂牛奶。这些组合看起来丰盛，其实热量适中，营养齐全，而且低盐低油又有纤维，让你吃饱精神好的同时，血管也在默默感谢你。最后提醒，早餐是养护血管的黄金时刻，千万别再马虎将就，别让不吃早餐或错吃早餐成为伤害您血管健康的隐形杀手。尤其到了中年以后，更应该审视自己的早餐习惯，为了心脏和大脑着想，远离那些让血管生锈变硬的食物。从明天开始，不妨就按照我们的建议调整早餐内容。毕竟，每天为自己煮好一餐早餐，就是在为自己的血管加一把保险锁。养成健康的早餐习惯，长期坚持下去，将有助于您的血管保持年轻弹性，远离心血管疾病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血管的健康关系着我们的生命品质，不要等到血管堵了、硬了才追悔莫及，现在就行动起来，从每天的早餐开始做出改变，远离那3种伤血管的早餐，精心挑选对血管有益的食物。一份营养均衡的早餐，不仅让你活力满满的开始一天，更是在默默守护你的心脏和大脑。40岁以上的中年朋友们尤其要注意，我们的身体不再年轻，血管弹性正随岁月流逝而下降，更需要用心维护。别再抱着侥幸的心态忽视早餐，觉得忙一点饿一顿无所谓，或者贪图口腹之欲，天天油炸甜腻。健康是积累出来的，问题也是日积月累形成的。现在做出的每一个良好选择，都可能在未来免去一次重大疾病。让我们一起从善待早餐开始，善待自己的血管。每天早晨给自己和家人准备一份健康早餐，或许刚开始需要一些改变习惯的努力，但当你想到这是在为预防心肌梗塞和脑中风而努力时，就会觉得一切都值得。爱惜血管就是爱惜生命。今天的我们所吃的每一口早餐，都在塑造明天的健康。现在就打开您的冰箱和橱柜，检视一下哪些早餐该留下，哪些该淘汰，把油腻的、过甜过咸的那些通通撤下餐桌，用天然营养的食材来丰富您的早餐盘。每天坚持这样做，您的血管将会保持通畅有弹性，人也会更加神清气爽。请牢记，早餐吃得对胜过吃补药，早餐吃得不对，累积的伤害难以挽回。从明天起，给自己的血管送上一份健康早餐吧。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幸福，千万别再轻忽早餐。善待早餐，就是善待自己的血管与生命。愿大家都能拥有健康的血管，充满活力地迎接每一个崭新的早晨。祝福您从今天开始，早餐大改造，收获一辈子的心血管平安。